OK。不会像它那么厚。哦，它也是好黑哦。他感冒很久了，都没有来啊，1个多月了。他说一直咳嗽都不会好。遗精呀？遗精啊，系啊。你看。哇，我讲嘞。你看，伊拢伫遮啊。拢这个打扫的时候。对啊，你看。伊这个不饿吧？你看他咳那么久了，1个多月了，不会好。就是这里啊，肺经啊，哇，屁包啊，我干呢？哦，这个刮痧棒刮不出来。对啊，这是筋膜拉筋膜。老师，请问一下要刮多久啊？我们要怎么判断？我看到它的颜色，旁边还有，我再把它拉出来。到时候我们会教你刮痧，刮痧中间最重要，你刮旁边没有用。对，就是要像这样的主人。对对。就做完一下而已，就没有效果没有那么好。所以我们的565，不用很脚的脊椎啊，对不？你看龟就怎样，你跑平伊565打中，所以脊椎。他咳嗽咳1个多月了，都没来上课。要分给565来用。他也是新同学，他新同学。没有动，你是用旁边而已哈。没有去练功。没有去上面。这个。你们可以不需要用火罐，用刚才那个拔罐器就可以了，一样。啊，只是差别在痛一点了哈。啊？那个比较痛。对，那个稍微痛，这个比较温和。你看哦，它很严重，有没有？颜色他就住在前边那个班长那个黄色室。老师，你不是说拔罐要配合那个放血？没有拔罐，这是滑罐，滑罐。拔罐就是几条。那可以请问一下放血是放哪？放杯子。如果这个地方要拔罐，这要放血。哦，那是拔完了以后放血，还是没有拔之前放血？拔之前放血。就是为那个，比如说这个，我这里要拔罐，啊，这里要然后才开始拔，然后血就吸出来，血就吸出来，拔1分钟，对，1分钟以内。血流凝住。你自己算没关系。刚好差不多了。过敏的。哦。这个干嘛？热糖在里面。喝水嘞。喝3。对。到最后死都不讲密码，坚持不讲。坚持不讲。那痛到忘记密码了。坚持不讲。人家的人是在。好，写贵密码讲出来。不讲密码就对了。卖给人讲啦。赶紧讲。哪个好背？哇！你看，今天又重生了。是有多难受啊！你看他多难受啊！他比较能忍耐，他没有这样。没有，是前面。那前面我们不能看。对，前面很痛，后面没怎么。那我们戴墨镜。那个是富贵包。戴墨镜。对哦，富贵包。富贵包。最近都没练过。像这种情况，如果是找我一定会先放血。对，因为他这个已经这一定要放血，对吧？我一定要放血，然后这个地方就至少5杯，同一个地方，比如这样哦，哈，
30下，然后这个杯子放进去，1分钟拿起来，1。分钟以内拿掉，拿掉之后再来同一个位置再同一个位置啊同一个位置5次。那出血量很高的。对，那数学真是不然你看他这个都，这个如果拍打刮痧要很久，他淋巴，你看他淋巴都肿的，好，拍打刮痧，不是，要这种比较放血片点的那个深度哦，已经拍打，对，他就注意看有没有？哦，伊唔知偌艰苦哩安尼哦。没有，他如果是放血的话，这里没有过去1杯。对。啊，这里可以1杯，啊，2杯、3杯、4杯、5杯、6杯，可以同时用吗？可以同时。老师，你说同一个地方可以，填个洞，同一个地方可以放血5次啊5？次，对不对？啊，同一个地方可以放血5次。对。当天吗？还是隔？没有，当时。当天。当时啊，当时就持续。我讲一下哈，假如这个是放血的那个枪在谁那里？枪在谁那里？来，你见我哈，我举例了哈。举例了哈。这样哈。我现在没有针了哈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，大概30针，然后呢，就把刚才量的30针就这样吸起来，就吸起来。啊，吸起来之后量时间。对，量时间，大概也不一样，我看它的这个这里的空气出来什么雾状的颜色，然后有没有出血，出多少，好，再决定下一杯。好，下一杯。那如果出很多呢？出很多就比较好一点，出不来比较麻烦。还有出不来的，就是会出不来。对，血已经刺针了，为什么会出不来？出的比较少，气血不够。我要帮你弄前面。等一下哦，衣服先穿起来。男生会上。老师，那你有卖那个针吗？哪个针？你不是30针。没有吧？这个你们上网买就有了，网络很多。对，放血笔啊。哦，放血笔哦，对，来，你看前面我帮你。老师，前面也要录影哈。我看一下。前面要录吗？要，但是呢，衣服不太好牵。没有带衣服。你看它都肿了，你们看一下它的甲状腺。它是因为甲状腺也有甲状腺，应该本来就有，已经开始用甲状腺。可是对，我跟你讲，甲状腺亢进，你们都戴口罩，没有口罩，我帮他把它脱下来，你可以脱下来吗？把它弄到这里哦，让它回去。要不要前面一点，从这个角度过来？帮我擦一下天气吧。来，这个要怎么拿？把它抹开。那抹到哪里？抹到这里。让它够滑。这里要上面不用。上面不用。对，好，可以了哈。按一下，就这样。你看。抓好。这个抽起来就紧，抽起来马上哈。会很痛哦。很痛哦。抓这里，对。耐一下，忍耐一下。哦，很红。痛死！不好意思，我给你抓着哦。好。好，来，再来。啊。加油，加油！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脚可以动，没关系，会痛就叫出来。
这样才会好。会痛就叫出来。哦，忍耐一下，忍耐，加油，哦，很红哎，男的还黑。加油！好了，你要喝水，这个录音要关掉哈。好，关掉。